最热门的新闻，最深入的探讨，焦点探索。这里是中央广播电台，您现在所收听的节目是两岸 ING。 总统选举结束，两岸关系的未来走向以及对两岸经贸发展有何影响，各界关注。如何观察民进党两岸政策方向？而大陆对台政策有哪些需要关注的面向？此外，两岸服贸货贸协议是否有所进展？相关议题，我们今天节目中访问到国家政策研究基金会高级助理研究员李正修李研究员，我们深入评析。研究员您好。主持人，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研究员，2016总统、副总统选举结果揭晓，由民进党的总统、副总统候选蔡英文及陈建仁当选。谈到两岸关系的未来发展，想先请您分析民进党的两岸政策方向。如一般所料了，蔡英文跟陈建仁这个搭档当选了中华民国的下一届总统跟副总统，而且呢，他们的得票数应该是说差距因为他们胜过对手朱立伦跟王若瑄达300万票，这样的差距呢，更让蔡英文坚定了他的两岸政策是维持两岸现状呢，是符合最大民意这样的一个信念。在这个竞选过程当中大家看到蔡英文一再的说，他要以中华民国宪政体制为原则，然后以维持两岸现状为一个基础来处理两岸关系。然后从他竞选到他当选胜选的感言大家都看到，的确蔡英文他在谈话当中不会去刺激对岸，他一再的用中华民国宪政体制以及维护两岸现状这两个主轴，然后来回应对岸的施加的压力，尤其是他在各界针对他是否接受对岸所提到9·2共识为两岸互动的基础的时候呢，蔡英文特别提到说，民进党向来都承认1992年曾经有两岸会谈的这样的历史事实，而且也认为两岸当时也达成了所谓求同存异的一个共识跟默契，所以他希望呢能够跟对岸就秉持这样的原则，然后来寻求两个都能够接受的共识。那这个的确是他想要释出的一个讯息，也就是说跟对岸表达说他不会接受9·2共识，但他愿意坐下来跟中共商谈，在民进党520执政之后两方如何来互动的一个基本原则。这个是目前蔡英文他的两岸立场。是研究员，那您怎么样观察大陆在对台政策上面的一些说法，还有出现变化吗？大陆就是说他们的对台政策不可能改变，他也不可能退缩。他从过往所谓一国两制也好，所谓坚持两岸同属中华人民共和国这样的立场呢，到现在他用9·2共识这样的一个说法，可见的大陆他基本上当然在言语上大陆是比较有退让，也就是说他顾及台湾人民的这样的观感跟感受，他用9·2共识的这样的一个词汇。那这样的词汇呢，那就看台湾这方面怎么样来解释9·2共识的内涵。大家都知道大陆不同意现在的马英九政府他们所说的9·2共识就等于一中各表这样的说法，可是至少他们看到马政府他们愿意在9·2共识就是两岸同属一个中国这样的原则上跟对岸互动。那这个一个中国，我方指的当然就是中华民国。那在这样的基础上，他们大陆至少觉得说你愿意认同这样的一个基础，那当然大陆在这几年马政府执政的这几年，我两岸有相当紧密的一个互动等等的。可是呢，大陆不可能从这一个立场再退缩。如果从这个立场再退缩的话，等同他昭告了全世界，他的一个中国原则就必须要改变。那这样的话是连带会影响他对外的关系的。那这个是为什么从去年习近平大家都很清楚嘛，习近平去年3月就提出了所谓基础不牢地动山摇的这样的一个口号，加上选前这个国台办好几次张志军也好，或是国台办发言人等等，都一再提出呼吁说9·2共识是维持两岸关系的定海神针。那这样的一个呼吁其实基本上就是大陆的一个立场了。那大陆是不可能改变，
所以说，如果民进党认为他们当选了，大陆自然会依循这个民进党立场来做调整的话呢，那这样的想法必须要赶快的抛弃，另寻途径的。研究员，那展望未来两岸关系的发展，有一些重要的事件或时间的观察点。当然，因为从大陆对蔡英文当选那一天发表的言论，我们也看到了，其实大陆对蔡英文跟民进党也一再释出善意。这个连蔡英文自己本人都亲口证实，他说嘛，对岸这个释出的善意，他们感受到了。那这个重要的时间点当然也有几个啦。第一个，2月之后，因为新的国会这个新的立法院要上任了，然后他们如何去处理两岸之间的现在已经签署的，或是还没签署但正在协商的这样的协议。好比说，大家都知道，民进党前年在太阳花学运当中一再要求的制定两岸协议监督条例嘛，那这个现在也是被民进党列为最优先法案。然后呢，这个审查通过之后呢，就是当时引发太阳花学运的这个两岸服贸协议和现在正在谈判的两岸货贸协议。那民进党的新的国会如何来看待这两个协议？那这是第一个观察点。第二个观察点就是520，当蔡英文正式就任中华民国总统的时候，他的就职演说，大家可以回顾一下，当时2000年当陈水扁就任的时候，他提出了4不1没有，作为他处理两岸关系的一个原则。当时大家也松了一口气。现在呢，大家也在看蔡英文你究竟如何去回应大陆已经开出这样的一个两岸互动一个条件跟基础。你如果愿意接受9·2共识，如果往这样的方向，因为大家从最近蔡英文的讨论当中啊，其实大家也慢慢感受到说，蔡英文已经有在往9·2共识或者是他们想要用的9·2精神这样的一个方向所调整。可是当然对他们来讲很难亲口说出9·2共识这个字，因为这个已经被他们否定了快8年了嘛。那这种东西如果他们自己最后再接受到，他们认为会影响到他们自己的执政基础。所以在这里呢，其实大陆也在等，在观望，看蔡英文会用什么样的言语言辞在就职演说当中释放出来，他愿意接受两岸的这样一个互动基础。我们持续来关注。对，研究员稍早也谈到服贸跟货贸，大家也非常关心在经济方面这些相关的影响哦。是。那您认为服贸跟货贸在今年会不会有所进展？有哪些需要关注的部分呢？基本上啊，货贸要过关的可能性啊，当然因为货贸还没有完全谈完嘛，所以呢，货贸完成的可能性当然会高于两岸服贸。因为对岸也在等待新的政府上来之后，要如何跟他们继续谈。那这方面呢，如果两岸有这样的一个共识的话，货贸反而真的比较容易达成。可是这也要看对岸愿意如何来配合新政府的谈判步骤。那至于服贸呢，我就感到相当悲观，因为最近民进党他们提出来一个新的论点，就是说希望服贸重启谈判。可是这就牵涉到一个两边啊谈判诚信问题了。我必须要指出啊，当时去谈判的毕竟不是马总统本人，而是我们政府的相关部门的官员。那当然他们去谈判是秉持着台湾各项的经贸考量等等，他们去做出的结果。而民进党一味的用所谓的亲中卖台来污名化两岸服贸之后，最后使得民进党现在上任反而不敢全盘接纳这样的两岸服贸协议，就使得两岸服贸协议就会卡死在那边。因为民进党知道，一旦他全盘接受，那等于他过去几年阻挡马政府这两岸服贸的审查的正当性就没有，就完全消失。那如果不通过，可是如果对岸又不愿意配合的话，那当然就可能僵在那边。那僵在那边对台湾争取，譬如说加入 TPP 也好，或者加入 RCEP， 都会有正面的直接冲击。那这对台湾的整个经济发展又会带来很多的负面影响。所以民进党啊，他们要好好思考一下，在如何顾及到台湾的整个经济发展跟台湾的整体利益的时候呢，
也兼顾你们自身的这个政治立场嘛。那如何用不同的词汇来跟对岸尽速的达成协议，让两岸关系能够尽快的恢复稳定跟互信，否则的话拖下去，坦白讲啊，拖累的只有台湾的经济。好，我们今天节目中呢，访问到国家政策研究基金会高级助理研究员李正修研究员，针对两岸关系的未来发展还有关注面向，我们做深入的评析。非常谢谢研究员接受访问，谢谢您，谢谢主持人，谢谢各位听众朋友。